尊敬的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蜜蜂程程。我妈说我戴这帽子像小鬼子，懂的人自然懂。我们今天又上山薅那个啥，一种山菜叫大木梗幌子，就是记不记得我前一段时间做一期视频，就是用大锅烀咸菜。那个咸菜就是大木梗幌的，上就是上山采回来晒的，晒完了，然后那个烀出来特别好吃，真的就太好看了。就这种，你看就是这个蓝和这个绿，然后还下面还一壶绿色的水。原来我的家这么好看呢！啊。你看这胡萝卜哈，多大？现在已经拿镰刀嘎了。这回家包包子吃，这个味道美极了。对，回家给你蒸包子吃。看我这一会儿都薅了这么多这个胡萝卜薅，回家可以包包子吃了。那还有咸菜吗？有。哎，大木梗呢？你看。啊？你看。啊，在那儿，一会儿给你放下来啊。看，大木梗的，看看啊，别掉下去啊。在这儿，我好重啊。看，不行，你别，咱钻过去。等会儿啊，在这儿，这儿，头胖头胖，这是大木梗。你别掉下去啊。我得试验试验，能不能进住我。那个树杈都干了，不行，不行吧？你别掉下去啊！还一堆儿呢。你俩这大木梗子可好吃。啊。好了吧，好了，别都掰，都拔了。那里还有，你看，还有不点儿的。嗯嗯嗯。我往那刷着呢。行，不用管，慢点啊。来，走。我们掉河里了。好。我可以揪你，我没揪。踩黏糊了，看看这。这就是大木梗的，这是大木梗子。咱一会儿整的就是当这个幌子，嗯，晒了烀咸菜吃。烀咸菜的是假大木梗的，我们叫大木梗幌子。然后这个是真的大木梗子，这个就是直接扒皮儿吃的。水果吃的。你吃一个，我吃一个。吃吧。等会儿啊，教你怎么吃啊。扒了皮儿。嗯，可好吃了这个东西。就是水分特别足。嗯，好像吃竹子，确实挺好吃的。好吃吧？以前小时候没有水果，不就吃这个吗？嗯，我们都拿这个当水果吃。哎呀呀呀呀！好吃哈？好吃好吃。火腿儿。看看这是猴子腿儿，跟蕨菜长得像，但是它不是，它有毛。看看，这就是典型的猴子腿了，炸一炸蘸酱吃特别好吃。还有这个，哎呀呀，一碰就断了，多嫩，你说？看这腿上的毛，嗯，这还有这一顿的，这个还脱胖了，嗯，好
猴子腿也是很有名的一种山菜了，除了芹菜就是它了，再就蕨菜哈。嗯，这个晒干了100多块钱一斤呢，多少年了就这个价。嗯嗯，鲜。这个猴子腿和蕨菜维生素含量相当高了。咱这嘎鲜的收好像7-8块钱一斤。嗯嗯。好几鲜的得有好几十斤才能晒一斤，对，它这完全是水，它不出数。再说它有老化根儿，嗯，晒完了之后底下那些啊、嗯、都老，你还得搅，嗯，就光留着顶上那个尖儿，嗯，那一点儿。哦，那个留这个连成片的小黄花。太好看了，满地的花儿，全是哈。嗯，搁这给他盖个房子嘛，搁这住的。夏天行，嗯，冬天这里头有，好不好看？老漂亮了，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啊。嗯。我身后这全都是花，全是。一片一片的。真好，特别好，在这树荫下面还不热哈，特别风凉，凉爽。哎呀，这个好啊！咱今天的目的是大木梗幌子，大木梗幌子还没好呢，就整了这么多杯子。你看都全是芹菜，小蜜蜂。嗯，看看。看看，老好看了。我们到达目的地，看那一大片反光的那些，全都是老多了。看看这一片，这一片大叶子，全是这种巨大的叶子。看这种，这就叫大木梗幌子。我们冬天晒干了，冬天糊咸菜的，全是这一大片。看看吧，像不像荷花叶？这镰刀是快哈。嘎了就往这一扔，过来再拿着一个个的砍。那多好，直接绑起来就走了。嗯，慢点啊。慢点。我不骗你说，我这腿在打颤。那你背多了呗。能有你的一半吗？嗯，多，一半多。下山喽，回家喽。